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玩过《上帝也疯狂》跟《地神守护者》这两部作品呢？其实，在当时牛蛙公司可是好玩游戏的代表，而解散后重开的 22Cans 所制作的 Gods 也即将要上市喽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还记得前阵子为各位介绍过旧牛蛙重启的工作室 22Cans 所制作的 Gods 吗？没有错，自 PC Mac 测试版后 ，App Store 现在也可以在行动平台上玩到这部作品喽。Gods 主打自由的操作设定，玩家将扮演上帝的角色，在沙盒世界中来影响整个世界的演变。从改变地形到后期的信徒与战争，都可以借由玩家们的手来左右。PC 版本将于9月发布正式版，至于手机上，则是由 DNA 所抢先发行。究竟这部堪称是牛蛙重启的作品会有什么影响呢？咱们拭目以待吧。